充满天上的能力，让生活烧尽邪情和私欲，因为我愿为你去，成为我的一项荣耀救主，让万国的荣华尽都失色，赐我勇敢的心，无畏惧，因为我愿为你去，定恒守，引我前行，我只愿和你心意，看万事为损失，受苦为小事，靠你的恩典站立，定恒守，引我前行，我只愿和你心意，看万事为损失，受苦为小事，靠你的恩典站立。弟兄姐妹平安，感谢主，一早和大家一起来共读圣经。在复活节主日之后，让我们更深地了解主耶稣基督为我们的罪受死得救之恩。神拣选我们成为他的儿女，不管我们经历高山或低谷，我们都知道天父时时刻刻与我们同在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现在我们一起来攻读圣经帖撒罗尼迦前书第2章1到20节。帖撒罗尼迦前书第2章第1节。弟兄姐妹们，你们自己知道，我们去访问你们并不是没有效果的。你们知道，我们到你们那里去以前，在腓立比已经受了伤害，受了侮辱，可是我们的上帝给我们勇气，在激烈的反对下，仍然把他的福音传给你们。第3节，我们的侧脸不是出于幻想或不良动机，也不是想诈欺什么人，相反地，上帝信任我们，把传福音的任务付托我们，因此我们只说他要我们说的话，我们不讨好人，只责取悦那位查验我们内心的上帝。第5节，你们知道我们从来不向你们说谄媚的话，也没有藏着贪婪的念头，这是上帝可以为我们作证的。我们不求任何人的称赞，没有向你们求，也没有向别人求。第7节，身为基督的使徒，我们本来有权要求你们的尊重，可是跟你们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温柔地待你们，像母亲乳养儿女一般。为了爱你们，我们不但愿意跟你们分享从上帝来的福音，连我们的生命也愿意给你们，因为你们是我们所疼爱的。第9节，弟兄姐妹们，你们一定记得我们怎样日夜辛勤工作，为的是在向你们传上帝福音的时候，不至于成为你们的负担。对你们这些信徒，我们的言行都是纯洁、公正、无可责备的，这一点你们自己和上帝都可以作证。11节，你们知道我们待你们每一个人像父亲待自己的儿女一样，我们鼓励你们，安慰你们，
我们不断的劝勉你们要在生活上蒙上帝喜悦，他呼召你们来分享他的主权和荣耀。保罗自从在大马士革的路上被光照，遇见神之后，全心全力为主传福音，听见马其顿的呼声，就前往欧洲传福音，到腓立比，到帖撒罗尼迦建立教会。犹太会堂及犹太人和不信的人仍然起来攻击保罗，逼迫保罗离开这个城市。然而，神对保罗的拣选给保罗勇气及托付。虽然在激烈的反对下，保罗一样不后退。保罗仍将福音传给帖撒罗尼迦教会的弟兄姐妹。保罗将神的真理教导信徒，没有私心，是生命的见证和榜样。13节，我们也常常感谢上帝，因为我们所传的信息，你们听见了，领受了，并不以为是领受人的信息，而是领受那确确实实出自上帝的信息。因为上帝在你们信的人当中工作。弟兄姐妹们，你们的遭遇跟犹大地区上帝的各个教会，就是属于基督耶稣的信徒们所遭遇到的一样。你们受到自己同胞的迫害，正如他们受过犹大同胞的迫害一样。15节，那些犹太人杀了主耶稣和先知们，又驱逐我们，他们冒犯了上帝，也跟全人类为敌。他们甚至要阻止我们向外邦人传讲那会使外邦人得救的信息。这样，他们不断地累积自己的罪，恶贯满盈，上帝的义愤终于临到他们身上。17节，弟兄姐妹们，我们跟你们暂时分离，不过是身体上的分离，我们的心并没有离开过你们。我们非常想念你，迫切盼望再见到你们。我们很想再到你们那里去。我保罗不止一次想回去探望你们，可是撒旦阻止了我。19节，你们是我们的希望，我们的喜乐，在我们主耶稣再来的时候，我们所要夸耀的冠冕，不正是你们吗？你们的确是我们的光荣和喜乐。我们看见保罗对帖撒罗尼迦教会牧养及侍奉的态度，他用生命见证所传的道，他也为了传道付出代价，为了传道而受苦。他在帖撒罗尼迦教会弟兄姐妹面前，像个温柔的母亲，养育自己的孩子，成全、陪伴、聆听，也像一个坚定的父亲，教导、嘱咐、安慰他的儿女。我们看见保罗非常认真地看待弟兄姐妹，知道帖撒罗尼迦教会是他所传福音所结的果子，是他的冠冕，是他的喜乐。保罗的言行都是纯洁、公正，上帝是可以作证的。神对保罗的拣选，给保罗勇气及托付。神也一样拣选我们。我们在面对神对我们的呼召时，我是否如同保罗一样，在艰难中不后退，从心里来服侍神，尽心尽力，以信仰生活影响身旁的人。今天的诗歌
我愿为你去里面的一句话，一直在我的脑海中。受苦为小事，靠你恩典真理。我们一起同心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看见保罗为着福音奔走，为着福音受苦，用你的真理教导帖撒罗尼迦教会弟兄姐妹领受真理，享受主的同在。求主让我们能效法保罗为父为母的生命，也愿意为福音付代价。让我们在传福音与人分享信仰的时候，可以从我们的身上确信上帝的福音是真实的，也愿意来信靠我们的天父。孩子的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用生命与火为我施行，让我充满天上的能力，让生活受尽邪气和私欲，因为我愿为你去，成为我的一项荣耀救主，让万国的荣华尽都失色，赐我勇敢的心，义无畏惧，因为我愿为你去。你很手引我前行，我只愿合你心意，看万事为损失，受苦为小事，靠你的恩典站立。你很手引我前行，我只愿合你心意，看万事为损失，受苦为小事，靠你的恩典站立。深深的爱融化我，深深的火熬炼我，深深的使命占有我，深深的灵引领我。你很手引我前行，我只愿合你心意，看万事为损失，受苦为小事，靠你的恩典站立。成为我的一项荣